这才是真正的老车修复。看到最后，你就会明白，小伙为何要不远万里把眼前这辆破烂不堪的摩托车托运回家。看这锈迹斑斑的车身，估计收废品的都不愿意多看一眼。虽然这车周围的环境有点像摆拍，但它可真是一辆如假包换的老车，而且是一辆 Joe 摩托车。Joe 这个源自捷克的摩托车品牌，承载着深厚的历史底蕴。1929年 František Janeček 创立了它，他极具商业眼光，买下了 Wanderer 的摩托车生产线。自此 Joe 踏上了辉煌的征程。到了20世纪50年代， Joe 已然成为顶尖的摩托车制造商之一。他的350型号摩托车名扬四海，出口到了120多个国家。在那个时候，拥有这样一辆 Joe 摩托车是只有万元户才能实现的梦想，是财富与地位的象征。然而时光流转，岁月无情，如今的他早已失去了往日的光彩，锈迹爬满了车身，零部件也残缺不全，仿佛随时都会分崩离析。但即便如此，它依然有着一种独特的魅力，那种曾经的霸气与威严，透过岁月的尘埃，依然隐隐透出。这也正是小伙不远万里将其托运回来的原因。他打算将其修复，送给自己的老丈人。老丈人年轻时也曾有过一段与摩托车相伴的岁月，那时的他怀揣着对自由的向往，骑着摩托车驰骋在无垠的原野上，感受着风的呼啸与速度的激情。也曾骑着摩托车走过了梵蒂冈的大江南北。修复一辆老车绝非易事，每一个零件都需要精心寻找，每一个细节都需要反复打磨。小伙开始了漫长而艰难的修复之旅。首先是将车辆彻底拆解，这是整个修复过程中最为关键的一步，也是最为繁琐的一步。车架作为整个摩托车的关键支撑结构，堪称整辆车的核心骨架。它就像是一座桥梁，连接着发动机、车身、车轮等各个关键部件。小伙用砂纸和电动打磨工具，一点一点地去除车架表面的锈迹和污垢。为了确保车架的长期稳定性，小伙对其进行了防锈处理。他用专业的防锈底漆对车架进行喷涂，确保每一处角落都被覆盖。油箱和挡泥板这些部件同样被锈蚀得面目全非。为了让它们达到更好的效果，小伙先将表面的锈迹打磨掉，之后利用胶带绘制出需要修复的样板，把样板贴在铁皮上裁剪出相应的样子，再将其焊接到需要修复的区域。对于凹凸不平之处，还需要涂抹上腻子，反复打磨使其光滑平整。车辆轮毂之类的部件也需要这样处理。
发动机堪称整辆车的心脏，它的好坏直接决定着这辆老车能否重新上路。小伙着手进行深度修复，将发动机彻底拆解，随后将这些零件放入超声波清洗机中，利用高频振动和清洗液的化学作用，去除那些顽固的污渍和锈迹，让每一个部件都焕然一新。在经过漫长而精细的修复后，所有部件都已完成各自的处理，整装待发。每一颗螺丝都闪耀着崭新的光泽，每一块钢板都被打磨得平整光滑。此刻最关键的整车组装工作即将拉开帷幕。随着最后一颗螺丝精准入位，这辆曾锈迹斑斑、濒临报废的招摩托车终于完成了华丽蜕变。车身线条流畅，色泽鲜艳夺目，每一处细节都闪耀着小伙的心血与执着。小伙骑着这辆承载着无数心血与深情的摩托车驶向老丈人家。小伙用他的耐心、毅力和热爱完成了这场看似不可能的任务，而老车也用它的重新轰鸣回应了他所有的付出。